你有个机器人同学。可恶，学校公屏不给开空调，冷死我了。你抽空了给路了啊，是有点冷啊，要不开个空调，能开我早开了，遥控器被老皮带走了。有那么冷吗？我手气有点坏了。怎么回事？感冒了，收缩，多喝点药。空调谁开的？谁拿我遥控器了？要是空调好像坏了，自己去开关。真的？王小丽去我办公室看下空调空气在不在？老师遥控器在。哟，真不是你们开的。